搬家了，进入了一个崭新的阶段。搬家嘞，就是。啊，你们没说啊？没有说他没有，没有搞清白。你们一下好不好？没有，外面给我们搞清白了。一级门是给我搞成了楼梯间儿。啊啊！张玉，你屋里？张玉，你屋里三家。你这话一张开他都是生儿子。我们那儿坐那儿慢慢等，我们说把你说不得哒，不说哒。 我是没得办法，关键三下是移民，要把移民的钱安排好。他不说安排好，他是单位上的事情。管哪个？你三家关停我们没喊你帮我们抓子儿，哪怕是个难民，你没找你，你一分钱也不把，跟那个小二样，地方不找个，你都喊我们走，你都你国家都有恁个凶啊，真的。我有把门给你关。要说我们，你干啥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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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干啥